包括初始的那一种。第3章，需要等多久？好，定理是对的，系统一定会回来，但需要等多久？答案是你完全无法想象的久。让我们从最简单的情况开始。假设你有一个盒子，里面只有2个气体分子，盒子分成左右2半，一开始2个分子都在左半边，它们随机运动，有时候都在左边，有时候一个左一个右，有时候都在右边，回到2个都在左边，这个状态需要多久？平均大约需要4次碰撞，很快。10个分子呢，大约需要1000次碰撞，还行。100个分子呢，大约需要10的30次方次碰撞。10的30次方是1后面跟30个0。假设每次碰撞需要1纳秒，10亿分之1秒，那就是10的21次方秒，大约是3000亿年。宇宙的年龄才138亿年。100个分子的回归时间已经超过了宇宙年龄的20多倍。而100个分子是什么概念？你的一根头发丝里的原子数量大约是100个分子的10万亿倍。再往上就开始失控了。1000个分子，回归时间大约是10的300次方年。1万个分子，大约是10的3000次方年。这些数字已经没有任何直观含义了，人类语言中没有词汇能描述它们。你把宇宙中所有的质子和中子加起来大约是10的80次方个，这个数字跟10的3000次方比起来等于0。但100个分子算什么？一杯水里大约有10的25次方个水分子，一杯水的庞加莱回归时间是多少？这个数字大到没有任何现有的数学符号能方便的写下来，它远远超过了10的25次方次方。这是什么概念？如果你把可观测宇宙中的每一个基本粒子都当作一个0来用，你写出来的那个数字跟庞加莱回归时间比起来仍然是0，不是接近0就是0，连零头都不算，连零头的零头的零头的零头都不算。我来试着用一个画面帮你感受一下这个时间尺度。想象你面前有一块比整个可观测宇宙还大的钢铁立方体，每隔10亿年有一只蚂蚁爬过来，用它的触角轻轻碰一下这块钢铁的表面，每次碰触磨掉一个原子。等着整块钢铁被蚂蚁磨成虚无的时候，庞加莱回归时间连第1秒都还没过完。这不是夸张，这是数学。再换一个角度，假设你有一把非常大的键盘，上面有宇宙中所有基本粒子那么多个键，一只猴子随机地敲这些键，每秒敲一次。它什么时候会恰好敲出莎士比亚全集？不知道，但可以算出一个平均等待时间。这个等待时间跟庞加莱回归时间比起来仍然小的可以忽略，因为莎士比亚全集只是一串特定的字母排列，而庞加莱回归需要的是宇宙中所有粒子同时回到特定的位置和速度，后者的精度要求比前者高出了不知道多少个数量级。对于整个可观测宇宙来说，庞加莱回归时间大约是10的120次方次方年。这个数字本身已经超出了人类语言的描述能力，它比天文数字大得多。天文数字只是10的几十次方的级别，庞加莱回归时间是密塔，指数套，指数套，指数套了很多层。所以庞加莱回归定理说的是一件在数学上确定为真，但在物理上完全不可能被体验到的事情。它是一个关于原则上的定理，不是关于实际上的定理。就像你理论上有可能通过量子隧穿效应穿过一面墙，但你需要等的时间比宇宙年龄长得多得多得多，以至于说不可能一点都不过分。庞加莱回归也是这样，它在数学上是对的，在物理上它描述的事情永远不会发生，至少在我们这个宇宙的剩余寿命里不会。为了让你更深刻地感受永远不会发生的意义，让我列一些在庞加莱回归时间面前如同眨眼一瞬的时间尺度。宇宙的年龄138亿年，太阳变成红巨星吞掉地球还需要大约50亿年，银河系和仙女座星系碰撞合并还需要大约45亿年，最后一颗恒星熄灭大约需要100万亿年，所有的黑洞通过霍金辐射蒸发完毕大约需要10的100次方年，所有的物质如果质子会衰变的话，衰变完毕大约需要10的40次方年。所有这些时间尺度，从恒星的死亡到黑洞的蒸发，在庞加莱回归时间面前都等于0，不是很小，是0。10的100次方年除以10的120次方年，你拿计算器都算不出来这个比值，因为它小到计算器会直接显示0，但它的价值不在于会不会真的发生，
它的价值在于它揭示了一个关于时间和物理定律的深刻矛盾，这个矛盾几乎炸掉了19世纪物理学的根基。为什么一个描述永远不会实际发生的事情的定理会有如此大的影响力？因为物理学不只是关于会发生什么，也是关于被允许发生什么。一件事情在原则上被允许发生，但在实践中永远不会发生，和一件事情在原则上就被禁止发生，这两者之间的区别在哲学上是巨大的。庞加莱回归告诉我们，熵减少在原则上是被允许的，只是概率极低。这就把热力学第二定律从一条绝对定律降格为一条统计规律。这个降格改变了整个物理学对定律这个词的理解。第4章，跟热力学的那场架。1896年，也就是庞加莱证明回归定理6年之后，一个叫恩斯特·策梅洛的德国数学家，就是后来搞集合论公理化的那个策梅洛，用这个定理向当时物理学的一根支柱发起了正面攻击。那根支柱就是热力学第二定律。热力学第二定律说，一个孤立系统的熵只会增加或者不变，永远不会减少。熵是什么？粗略地说，熵是混乱程度的度量。一杯热水和一杯冷水放在一起，热量会从热水流向冷水，最终2杯水变成同一个温度。这个过程中，系统的熵增加了。你从来没有见过2杯温水自发地变成1杯热水和1杯冷水，虽然这在能量守恒上完全允许。热力学第二定律禁止了这种事情发生，它给了时间一个方向，从有序到混乱，从低熵到高熵，这就是时间箭头的来源。关于时间箭头可以多说2句。为什么你能记得过去但不能记得未来？为什么你觉得时间在流动？为什么杯子可以碎，但碎片不会自己拼回去？所有这些关于时间方向的日常体验，物理学家认为都可以追溯到一个根源。宇宙在大爆炸的时候处于一个极低熵的状态，从那以后熵一直在增加，这种熵增的方向就是我们感受到的时间的方向。如果熵不增加，如果系统已经处于最高熵的平衡态，那时间的方向就消失了，过去和未来变得不可区分。但庞加莱回归定理说了什么？他说一个封闭系统最终一定会回到初始状态附近。如果初始状态是低熵的，比如所有气体分子都在盒子的左半边，那么系统最终一定会回到接近那个低熵状态。这意味着熵会先增加，增加到最大值平衡态，然后在某个极其遥远的未来的某个时刻自发的减少，回到接近初始的低熵状态，熵减少了。热力学第二定律被违反了。策梅洛的论证很清晰，力学定律、牛顿定律是时间可逆的，正着走和倒着走都符合定律。庞加莱回归定理是力学定律的数学推论，所以任何基于力学定律的熵增理论都不可能是绝对正确的，因为力学定律本身保证了熵最终会减回来。热力学第二定律不是一条定律，它只是一条通常如此的统计规律。策梅洛发表了2篇论文来论证这个观点，语气很有攻击性。他认为整个统计力学的基础是有问题的，因为一个可逆的微观理论不可能推导出不可逆的宏观行为。当时负责捍卫热力学第二定律的是奥地利物理学家路德维希·波尔兹曼。波尔兹曼是统计力学的创始人之一，他的整个学术生涯都在试图用微观粒子的运动来解释宏观的热力学。